回家马上塞冰箱，超放心。没有哦，错误保存会让食物坏掉，还会流失营养。冰箱使用有正确的方法，请你跟我这样做。鸡蛋细菌多，洗过变更脏。是传统的蛋的话，我们会建议就是不要洗哦。洗的话，除了容易坏掉之外，因为你那个细菌更容易进去。不能洗吗？那吃的都没问题吗？到目前为止，都是老公吃的。那你问他，他也不清楚啊。老公还是吃得很胖啊。蔬菜排赞，保鲜度就加倍。叶菜类就直接差不多都是这样包，就直接就不会拆了，对不对？没有它这样子，我就把它放就冰起来。就是它比较会把一些东西直接放回去这个冰箱，其实那个要再处理过。像这些都要拆开哦。对，最好是拆开，然后最好再重新的一个包装。你可以用纸巾包裹一下，喷一点水，然后直立的去放，它可以比较保鲜。直立啊！冰箱食材随便放，小心毒素全部吃下肚。如何冰出营养好食材？全新保鲜观念，今天马上告诉你。今天呢，我们针对的在冰箱里面日常生活当中大家采买的东西哦，我们大概分了3大类，要来分门别类稍微聊一下。好，尤其第一类呢，包括了蛋。这个东西哦，蛋对，光是蛋你怎么冰怎么处理，哎，那都有学问的哎。可是基本上也就是放进去啊。所以有时候我们常常吃的时候莫名其妙拉肚子，也不晓得原因，对不对？是这样吗？有可能啊。亚伦，你的蛋，你大部分买回来，你都会怎么冰法？就一盒冰进去啊，一盒冰进去啊，这样吗？你要知道，妈妈们买的每样东西回来，它也都是这样子从我们的冷藏柜拿来买回来的嘛。那买回来理当就是这样子冰回去啊。但是你看一下冰箱哦，一般来讲，我们大家的那个冰鸡蛋都在门边嘛，对不对？ No， 我冰箱是放冰箱里，你是直接放在里面？没有，而且我是靠里放。我之前不知道是看什么报道啊，就是说你这样子冰箱一开一关，这边的那个温度会一直调，一直不会跑掉就对了。不够。那其实鸡蛋的保存是新鲜度很重要，所以要摆在一个固定温度的地方。我是像买这种一盒蛋，因为我们家人少，所以我会买6颗装的，不要买太多。那这样买这一盒蛋回来，我会用那种干纸巾把它擦一擦，然后一颗一颗放在那个蛋架上。蛋架上面，对，要擦干净，但是不能洗。不能洗啊，不能碰水。对，我觉得蛋是有毛细孔的，如果你给它洗了，感觉很容易坏掉。可是后人都洗，对不对？对，我有洗哎。你怎么处理？我超市的蛋的话，我就会直接把它拆开来，把它装进去。放在蛋架上。对，如果是而且我放蛋的时候很奇怪，蛋你会发现它有一头比较尖，一头比较胖。对，胖的我会朝下。胖的朝下。对，我是因为这样比较稳嘛。对，对不对？下盘比较稳。对。然后呢，就是那个如果是市场的话，市场不是都会有那种一篮的吗？对，真的会有一些脏。会。那我会洗耶。我会洗完再用纸巾擦干净，再放进去。不能洗吗？那吃的都没问题吗？到目前为止，都是老公吃的。那你问他，他也不清楚啊。老公还是吃的很胖啊。没有。对。你会几天内吃完？譬如说已经洗过，你会特别快点吃掉吗？其实我也是跟那个心怡一样，我买的比较少。好，这都是大家的理想状态，对不对？但是呢，我们就以刚刚大家在比如说要放进去之前的处理，或是说到冰箱里面的摆放法，我们来稍微的看一下到底有没有问题。来，我们请3位要举有问题的那一位，有问题的那位，好不好？认为谁有问题，然后再来说明之，这样好不好？可以复选，都有问题，3个都有问题，3个，对，也可以，好不好？来，请举牌。哇，浩然全部中奖。我有问题吗？然后亚伦1票，对，是心怡完全没有问题。哇，最正确。好，我们先针对有问题的好不好？来，浩然的部分，来那个营养师。其实浩然姐她可能太过爱干净了，她买回来就先水洗这件事情。因为蛋有分2种，一种是菜市场买的，对。那从菜市场买的时候，因为现在有一些其实中南部还是会有一些铺那种干草的那种，让他去挑。那我们从那个挑其实就要注意了，因为通常你不只是上菜市场，不只是买蛋嘛，你还会买肉、买鱼啊。所以
我通常会建议，就是旁边如果有塑胶袋的话，就拿塑胶袋这样去挑，这样可能会避免2次的感染。因为如果你在摸它，然后上面一些粪便啊或污染的话，你再去摸下一滩的鱼，对，那你可能你会买到鱼，反而不是鱼不新鲜，是你自己把它交叉带过去了。对，所以其实也不是不能买，只是说你在挑的时候用塑胶袋把它稍微这样抓到你的那个你原本要买的塑胶袋里面。那买回来的时候，如果是传统的蛋的话，我们会建议就是用那个纸巾把它擦干就好了，不要洗。洗的话，除了容易坏掉之外，因为其实蛋里面如果去洗的话，它反而那个潮湿的环境，你那个细菌更容易进去。那为什么超市都还要写洗选蛋呢？洗选蛋它当然是有它的技术的哦，它可能洗选蛋大部分有通过 CS 的一个认证，再来就是它是有标准程序的，比如说它有挑选的清洗，有风干，要有上蜡，然后再来筛选的。上蜡？对，它有的会上蜡，对，那个然后是整个它是一整套的这样。鸡蛋也要做一个保养吗？对，打蜡，对，打蜡，它其实是有程序的，所以如果你是传统市场买，第一个回家就是先把它用那个抹布啊，或是那种就是纸巾把它擦干，放到那个蛋架上面，然后呢，你要吃的时候，我建议再拿出来还是要洗一下，这样子。那个时候洗就可以湿的洗了，就可以湿的洗，然后就打啦。然后如果是那种洗选蛋的话，要注意，我们还是比较鼓励是买比较有 CS 认证的，但是如果没有的话，其实要考虑到，因为之前有一些新闻发现它有那种就是小厂商，他是说号称是水洗的，可是它是那个洗半套，就是洗半套就是分半套全套，就是因为有时候他们那个设备太贵了，所以他可能就只能买半套，所以他们发现就是有一些蛋就是把坏蛋跟好蛋就是全部一起加在里面洗这样子，但后来被检验出来，其实它里面的那个细菌其实都还蛮高的，所以我们后来觉得说，妈妈如果不太容易分辨的话，其实 CS 的一个保证是可能前面已经帮你做筛选了。那蛋本来就是放在7度C 以下，它其实是最安全的。7度C，一般我们的冷藏是几度？其实我们旁边的冷藏就7度C。7度 C 标准的。对，没错。所以它的蛋架设计，不要怪厂商，其实它是有温度上还是有控管的。像如果你常常去打开门，那当然就不保证。那亚伦把它冰到最里面 OK 吗？这个就是谭老师，这是你说它有问题的地方吗？对，其实它不需要再把它冰到那个出风口的地方了。它其实门边的温度是最适合它的。真的吗？那可能亚伦是认为放在出风口比较冷，它不会孵化。其实是这样子的，因为最早你可以发现欧美的冰箱有些不会有蛋架。是啊，你会买到有蛋架的冰箱，大概是台湾或者日本系统的，因为开始把蛋架做在那个门边，其实是日本开始，所以台湾的厂商也开始跟着做这个蛋架，所以有些人买外国进口冰箱不一定有蛋架。对，然后第二部分就是说没有错，它可能7度是够的，可是你知道我们冰箱一开一关之间啊，其实很迅速那个温度就提升。对，所以有些人会建议往里面摆，而不是放门边，是说他们认为在这里刚好它的温度啊，就是我们常常在讲食物冷藏库的温度跟食物的核心温度跟它的恒温不一样，就是说如果我真的在进场里面测的时候，它那个地方确实有那个温度，对不对？可是在你家绝对达不到那个温度，因为你要开，然后你的食物放进去的时候是有温度的。对，所以其实它有时候没有办法达到，所以有些人会认为说可以把它再放进去一点点，可如果真的放到出风口，那就很可怕。